庄就是客家庄。那我爸爸呢，他是因为客家有分五个腔调，四线、海陆、饶平、少安，还有大埔。大埔是东势那一边人讲的，那卓兰几乎都是讲饶平。那个同学他是苗栗，苗栗都讲四线。那所以我两个腔调都会。那我在2011年的时候，我就考我爸爸的，我爸爸的腔调就是饶平腔。那去年呢，我又取得四线腔的那个认证，就这样子哈。这个不是很重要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再去认证，因为认证完好像你们都可以加分，都有可以记功啊。我们教一些那个简单的哈，就是我们日常都会碰到的。先说中间这个，我现在要，如果说我要这个是四线腔，那我们现在讲我的饶平腔给你听了。那爸爸来西边部上班，好，这个是饶平。那我想我们今天讲饶平腔，因为我觉得人家说什么法语是最美的语言，其实在我的心目中，我觉得汉语才是最美的语言。好，那就来阿妹，带我卡做事。好，就是我的妈妈在家里做事。那妈妈带我卡做事，这个就是我爸爸这系列的那个腔调。他这个是。在工作上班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在工作。